撞破男友劈腿那天，我捡到个漂亮的落难小狗，它失忆了，一口一个姐姐，叫得贼拉好听。于是我把人带回家，包养了它。后来我发现它居然是别人口中那位英智狠厉的金圈太子爷，就连失忆也是装的。一门之隔，门内男女激昂的声音断续落入我的耳中。阿琛，别在这里，万一温信姐，乖，别在这个手提他。跟他在一起这么久，碰都不让人碰，无趣的很。他哪有你？我拎着中汤，收回打算敲门的手。今天是我和齐琛在一起3个月的纪念日，然而齐琛以加班为由推掉了我们的约会。下班后，我回家炖了汤，本打算来公司给他个惊喜，没想到他和林希月给了我一个这么大的惊喜。林希月是齐琛的秘书，刚毕业没多久的小姑娘。齐琛不止一次在我面前抱怨她工作做不好，甚至有次还当着我的面把她骂得眼泪汪汪。现在林希月的声音依然带着哭腔，却不是被骂的。这个角度只能透过门缝看见黑丝缠住齐琛的腰。我不动声色的拍照，将中汤扔进垃圾桶，离开。外头不知什么时候下起了瓢泼大雨，毫无预兆。我没带伞，一路小跑，取车时高跟鞋卡进凹凸不平的路面，鞋跟咔嚓一下断了。老旧的路灯忽明忽暗，发出一点微弱的光。我踮着脚，一瘸一拐路过。灯下，一个年轻男人抱膝坐在台阶上，抬头与我对上眼。湿透的白衬衫，滴水的发，配上可怜无辜的眼神，像只漂亮的落难小狗。俗话说，路边的野男人不要乱捡，会变得不幸。可我今天已经糟糕透了，所以当他说他失忆了，问我姐姐可以带我回家吗？我鬼使神差的点了头，直到洗完热水澡，我才开始后悔，冲动，太冲动了！我居然什么都没问，就把来路不明的男人带回了家，边擦头发边走出卧室。客房浴室的水声早就停了，却半天没见人出来。我敲敲门，小心问道：“喂，你还好吗？”一团朦胧的身影倒映在磨砂玻璃上，渐渐清晰。门开了，湿漉漉的小狗围着浴巾，赤裸着上身，它的皮肤很白，水汽蒸得它面颊微红，耳尖都是粉嫩的颜色。它支支吾吾半天：“姐姐，我没有衣服穿。”当时在路灯下，隔着湿掉的衬衫，我就猜到它的身材一定有料。我的目光不可避免地顺着宽阔的肩膀往下扫过紧实的腹肌，人鱼线，看着新鲜凝结的水珠没入浴巾之下的隐秘地带，莫名撩人。我吞了口水，你等等。小狗身高腿长，粗略估算的有185往上，还好我这里有它能穿的衣服，是齐琛某次喝醉酒后留在这的。齐琛是圈子里的富二代，追我时轰轰烈烈，一天一捧花往我办公室里送，高调到恨不得人尽皆知。我抵挡不住这般猛烈攻势，便答应了。齐琛知道我工作忙，为了时常能见到我，投资了我所在的游戏公司，甚至把办公室都搬到了隔壁大厦。如果不是今晚被我撞破他和秘书搞在一起，齐琛可以说是人人羡慕的模范男友。难以入眠的夜，我挑了部影片在客厅静音观看。齐琛电话打个不停，估计是已经看到我发的分手短信了。我摁掉又打，反复几次，我只好接起。温信，你发的消息是什么意思？我平静回他，就是字面上的那个意思。他的声音带着明显不悦，我就是最近忙着加班，耽误一次约会而已，不要再耍小孩子脾气了。我闭了闭眼睛，指尖死死抠住沙发边缘，压抑住情绪。我再说一次，齐琛，我们分手了。对面沉默一会，似乎发出一声沈笑。温信，给台阶就要下，知不知道？你都28了，去哪找条件比我更好的？普通的白色衬衫早已经被人洗好晾在阳台，此刻随风轻晃着。我收回视线，笑了。齐琛，少往你脸上贴金，老娘就算缺男人，去包养男大学生都不会跟你在一起。挂断电话，扔到一边，一转头就和从客房走出来的青年对上视线。我略有尴尬，这人什么时候出来的？也不知道刚才的对话被他听见没有。然而他只是垂着眸，沉默地替我拿过还在沙发角落嗡嗡作响的手机，放到我身侧。不接吗？我直接关机，没必要。他顺势坐到我身边，和男朋友吵架了，已经是前男友了。他意味深长的哦了一声。电影还在缓慢播放，男女主人公互诉心意，在摇晃的木船上来了个漫长热烈的拥吻。余光中，我感受到温热的躯体向我靠近，有热气拂过我耳廓。那姐姐要不要考虑包养我？不知道是被齐琛的话刺激的，还是被美色诱惑的。在小狗一句句我很能干的，我很好养活的甜言蜜语中，我迷失了。我发誓，这一定是我这辈子做的最放纵的一件事。冷静过来后，我只要一想改口，他就对我露出惹人心疼的表情。我甚至幻视他耷拉着耳朵和尾巴，说：“姐姐，你怎么能说话不算话？”遭到强烈谴责控诉的我，只好再三退让，与他约定我们的关系最多持续到他记忆恢复那天。他沉默了一会，最终乖巧的点点头。都说缓解感情伤痛最好的办法是投入下一段感情，包养一个漂亮的小男友，还是个感情史空白的纯情男大学生，对我来说只赚不亏。小男友本人倒是在第2天就失忆一事，乖乖去派出所报案了。据他所说，他的名字应该是叫江宇，详细信息还要派出所进一步审核确认再联系他。可至于是怎么发现江宇感情史空白这件事的呢？近期手头上的项目收尾，身为原画总监的我忙得焦头烂额，作息颠三倒四，饭也顾不上吃，恨不得每天回家沾床就睡。这天回家，看着江宇系着我的黄色小熊围裙，那么高的个子窝在空间不算大的厨房忙活着，我一个心动没忍住，揽着他的脖子狠狠亲了他。退开后发现他憋红了脸，
我揉揉他的脑袋，觉得有趣，接吻不会换气。他气得直咬牙，姐姐可以教我，我学得快。确实，江宇很聪明，学什么都快，还会举一反三，不愧是少年人，年轻气盛，凶猛如斯。自从发现我喜欢吃他做的菜后，田螺小雨每天都会变着花样给我准备爱心早餐，然后在傍晚回家给我一个来自热情小狗的拥抱。明明劳累的是我，反而是他总长手长脚地贴缠着我，说要汲取能量，咬咬着，稳稳呐，每次都弄得我脖梗一阵麻痒。这天，我给江宇发消息说有应酬会晚些回，没多久就收到回复，一个坐等主人回家的乖巧小狗表情包。今天本该也是舒心愉快的一天，如果不是碰上了齐琛和林希月的话，这场晚宴汇聚了不少行业大佬和商界精英。没想到我一进门就碰见了最不想见的人。林希月穿着玫红色的小礼服裙，挽着齐琛的手，远远看到我后，她踩着高跟趾高气扬走了过来。温信姐，既然跟阿琛分手了，就请你做好一个合格的前任，别总阴魂不散出现在他眼前。好一个阿琛，叫的真是亲密。我摊摊手，那你真是想多了，我纯粹是主办方邀请来的，还真不靠一些见不得光的关系。你，林希月目光越过我看向我后方，突然态度一转，猛地拉过我的手往他身上一推，我尚未反应过来，面前的香槟塔轰然倒塌。要不是齐琛及时拉住林希月，他将会倒在一地玻璃碎片中。下一秒，齐琛捏着我的胳膊把我甩到一边，眼睛发红。温信，你闹脾气说分手也多依你了，现在为难希月一个小姑娘算什么本事？林希月果然紧跟着茶言茶语起来。阿琛，不怪温信姐，是我自己没站稳。这点浅薄的手段简直让人发笑。我吃到，我还不屑为难他，倒是你出轨出的挺心安理得的呀。齐琛胡说八道的胡子还没说出口，就被我手机里证据确凿的照片堵了回去。谈话间，不少人好奇探究的目光落到我们身上。齐琛眼中一晃而过的心虚不再多说，搀扶着林希月离开。被齐琛甩那么一下，我的手不小心按到桌上的碎玻璃，掌心划破一个细小的口子。在洗手间处理伤口时，有2个女人走进去对进补妆闲聊。听说了吗？今晚太子爷也来了。你是说商沐雨？不然京城还有哪位配称太子爷？说起商沐雨，我也有所耳闻。商家在京城的势力盘根错节，涉及各行各界。商沐雨身为商家独子，虽然年纪轻轻，但做事手段很绝，雷厉风行，是个极不好惹的主。奈何权势地位摆在那里，看样子今晚必然引得不少人趋之若鹜。可我没多大兴趣，想到家中还有个乖乖小狗在等我，看看时间，我只想早点散场回家。又听他们说，哎，真有倒霉蛋撞枪口上了，也不知道犯了太子爷什么忌讳，是那个齐家少爷吧？他那个女伴现在还在外头哭哭啼啼的，吵死人了。要不是我在走廊外看见哭花了妆的林希月，大概也不会停下脚步往房间里看一眼。只那么一眼，就让我头皮发麻，浑身血液倒流。VIP 包间内，齐琛已然被打得鼻青脸肿，此刻伏在地上，右手被一只锃亮的鳄鱼皮皮鞋踩住，顺着酒红色的西裤裤脚往上，是一张熟悉的面孔。原本总在我面前弯起的无害眉眼，此刻冷峻异常，3-7分的背头凸显了棱角分明的五官，看起来极具攻击性。江宇，哦不，应该叫他商沐雨。商沐雨慢慢弯腰，嘴角扯出一个玩世不恭的笑容，知道自己做错了什么吗？说着，皮鞋狠狠碾了2下。齐琛任由对方将一杯红酒淋在他头上，声音颤抖，大气都不敢出。不知道，还请您明示。商沐雨垂着眼，摘下带着血污的皮手套，一下一下慢条斯理地拍打着齐琛的脸颊，随后整个手套甩在他脸上，发出一声清脆的声响。记住，不该你碰的人不要碰，再有下次，我看你的手也可以不用要了。那眼神阴鸷的可怕，我像被人狠狠叼住了后脖梗，感到陌生、窒息，想跑，往后倒退着，没留神撞上身后的侍者，我连连道歉。里面传来声音，谁在外面？有人受伤。沐雨只是走出来，见到侍者，他接过托盘上的红酒，抱怨一句：送这么慢。我及时闪躲到一旁，惊魂未定。万一2人只是长得像，万一只是我误会了，认错了人。直到齐琛被人扔出包间，一瘸一拐离开。我捏着手机，犹豫再三，试探着发出一句：小雨，我今晚喝了点酒，可以煮点解酒汤吗？伴随短促的短信提示音，我亲眼看见商沐雨从他那价值不菲的西裤中摸出一个老式手机，然后低头回起消息。我那闲置不用的旧手机，要是知道自己有幸落到金圈太子爷金贵的手里，估计也要感动得落下眼泪。旁边有人吹了个口哨，打趣道：与歌神收有收集旧物的癖好了。手机屏幕发出的淡光柔和了商沐雨的五官，他勾唇一笑，多事。没多久，备注为最爱的小雨宝贝的联系人回复我：好，等姐姐回家。这还是他前不久发现我给他备注为全名，跟我撒娇硬要我改的。撒娇的、冷酷的、温顺的、不逊的，2张面孔重叠在一起，没有那么多巧合。江宇就是商沐雨，我甚至怀疑他根本就没有失忆。我不知道这又是上流圈子的什么新游戏，以至于我被这位高高在上的太子爷当成戏耍的对象。当然，我也没打算立刻冲进去跟他摊牌，万一惹怒了商沐雨，齐琛就是我的下场。为了圆谎，我浅酌了几杯，喝得微醺。没有意外，商沐雨比我更早一步到家。他穿着毛茸茸的小怪兽家居服，一手揽着我的腰，一手接过我的包挂在玄关。我半靠在沙发上，努力睁着眼睛看他忙前忙后。他的刘海放了下来，连起所有尖锐的攻击性，恢复成纯真无害的模样。也怪我最近忙碌大意，忽略了我这位小男友身上的很多细节破绽，被我当作没有牌子普通衬衫。现在想想大约是定制的，给他的零花钱其实算算都不够买他的一只新鞋。那些隐藏在温和外表下的占有欲也有迹可循，前男友的衣物第2天再不见踪影，以及现在我被人不由分说按倒在沙发上。商沐雨轻轻在我颈间嗅了
了袖，勾起我的一缕发丝在指尖把玩。姐姐没有背着我找外面的野男人吧？今天唯一有肢体接触的男人已经被你亲手处理了，好吧？他执起我受伤的右手，低头舔吻伤口。怎么受伤了？真不小心，装，还在装。他的吻湿漉漉的，一路往上，直到后来呼吸沉重了，汹涌的欲望破土而生。这时，我的手机铃声响起，打破一时暧昧，是陌生的电话。怕有工作上的事情，我急忙推开身上的他，来到阳台接起，是齐琛打来的。被我拉黑后，我不知道他是哪根筋搭错了，居然换了号码来跟我求复合。林夕的那个贱人跟我摊牌了，他说他收了钱，对方要他把我勾引到手。现在见我被更不好惹的主教训，他殃及自己，他妈的他居然直接跑路了，都是他引诱我的，我一时没把控住。温信，你相信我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好吗？我只爱你。听到这，我的胃里翻江倒海，有些作呕，直接挂断了电话。商沐雨不知何时走了过来，抱臂靠着门框，十分有耐心地问：姐姐，是谁打来的？齐琛的话难辨真假，我不知道这件事是否也与商沐雨的游戏有关系。如果所有的一切都是他事先做好的局，简直让人不寒而栗。我在心里告诫自己，不要被看似纯善的外表所蒙骗。商沐雨不是我能招惹的对象。抬起头，我尽可能放平语气，装作随意地问他：小雨，你是不是恢复记忆了？他的眼神霎时一暗，下一秒，我被抵到冰凉的阳台玻璃门上。商沐雨嗓音沉沉，浸着来自夜晚的寒意。如果我说是姐姐打算跟我分手了吗？然而商沐雨压根没给我开口的机会，他亲身堵住了我的嘴，强迫我咽下了所有的话，又在离开时埋怨似的轻咬了一下。这才过了多久？哪有那么快恢复记忆的？姐姐如果对我有哪里不满意，你说我都可以改，就是别不要我好吗？朦胧月色笼罩在我们身上，他的眸光潋滟，在我心里泛起涟漪。小狗能有什么坏心思呢？小狗的坏心眼可多着呢，装可怜更是一顶一的。然而这一连串吻催化了酒意，我的脑子晕乎乎的，竟意外的很吃这套。直到见我点头，商沐雨才满意的放开我，给我去厨房拿迷魂汤。哦不，解酒汤去了。微凉的夜风让我清醒许多。等喝完解酒汤，我也想清楚了。有研究表明，每天花几分钟看帅哥有益身心健康。反正商沐雨人长得赏心悦目，又不图我的钱，和他交往并不会对我造成什么损失，还能延年益寿。如今这位太子爷正在兴头上，等他玩腻了都不需要我说什么，自己也会放手。话说到时和平分手的话，能不能请他给我引荐点合作资源？这样一想，苦恼顿消，心里甚至还有点美滋滋。一天的困倦疲乏上来，我倒在床上，很快便睡着了。我做了个梦，梦见两只狗打架，大的那只踩伤了小的狗爪，小的夹着尾巴就跑，还放狠话说一定会来找我这个主人报仇。谁知第二天，齐琛就大剌剌地出现在了我的办公室，小助理为难地跟在后面。温总监，我拦不住齐总，我让他先出去，然后道：齐琛，你这是做什么？从前交往，同事只知道我有个行事高调的富二代男朋友，却并不知道他就是后来入股公司的齐琛。门外很快聚起一簇围观的人，齐琛往外瞟了一眼，似乎达到他想要的效果，洋洋自得道：身为股东，我不能来看看吗？我做了个请的姿势，看，随便看，然后去处理邮件，不再搭理他。过了一会儿，齐琛终于忍不住了：温信，现在大家都看到了，都知道我们私底下关系匪浅，你不是前不久才升的职吗？你也不想整天在公司里听见闲言碎语，成为他们茶余饭后的谈资吧？和我复合，我来出面摆平，我们就当之前的事都没发生过，好吗？说完了吗？我头也没抬，说完快滚，别影响我工作，不然告你职场潜规则。下班时间，地下车库。我刚过一个拐角，就被人从背后捂着口鼻拖走。齐琛的声音从头顶落下，不是说潜规则吗？潜的就是你。齐琛这种骄傲公子哥没受过什么挫折，被人摆了一道，再加上接连在我这里栽跟头，心里不如意的很。于是挑中我这个软柿子，硬要从我这里弥补上他丢掉的面子。我用高跟鞋跟狠踩他的脚，奈何男女力量悬殊，这点力道根本不值一提。即将被拖上一辆商务车时，透过后视镜，我看见有人朝这边大步走来，照着齐琛脸上就是一拳。齐琛踉跄地撞向车身，车上警报器嗡嗡作响。我扶着车玻璃喘气，就见商沐雨揪起齐琛的衣领，把他甩离我身边，不识好歹的砸碎。齐琛被打懵了，连滚带爬，被商沐雨按着头反手压在墙上，稍一使劲，手臂骨裂的声音伴随齐琛杀猪般的惨叫响彻整个停车场。眼看人逐渐变多起来，再打下去就要上明日社会新闻头版头条了。我急忙上前劝架：小雨，别打了。江雨，他红了眼，哪听不进去，我只能喊商沐雨，像是一道咒语。商沐雨整个人顿在原地，